是这些呢，如果说你是昨天还是今天才开始干咳的人，不要吃这种东西，会咳得更严重。因为长期的人，这是长期干咳的，因为比如说今天才开始感冒的人，你有可能这时候只是想咳嗽而已，然后到明天变成感冒症状，那吃这个，因为基本上。这个呢，水梨这个是偏凉而已，那这个是偏寒，吃下去会更严重。对，所以是就已经受风寒了，还寒，更严重。哎，有过气喘的举手。嗨。我已经很好，长大之后就比较好，但是来台湾之后可能是又来了，湿气太多，然后温差还有空气又多啊，那个摩托车，然后还有灰尘 ，OK， 然后压力就是压力，还有压力也是会有一些，然后就是前年拍戏的时候熬夜嘛，然后还有泡温泉的戏，然后我不小心吸到那个硫磺之后就整个发烧，然后气喘的发作，然后就那一天开始每天气喘，对，很痛苦。对，其实也有一些模特认为说是感冒，但是不是。对，就有一个网拍模特很年轻，才20多岁哦，他一开始就是用咳嗽来表现，就一直咳嗽，然后后来去检查完之后，发现他的那个支气管的那个收缩只剩下60%的功能，就是他那个尖峰流速器只剩下60%功能，也就是他气喘了。他想说啊，我不是咳嗽吗？不过他小时候曾经是气喘儿，长大就好了。可他又到了这个20多的时候又开始气喘，后来他就说，因为他做 model 啊，一直要换穿衣服，那他会接触到很多新的衣服跟纤维，然后对那个最容易。对你其实很多的新的衣服，它上面加了莫名其妙的东西，你也不知道，就诱发他气喘，又再度发作。可他前面那1个月、2个月，他都一直以为他自己感冒。好，刚刚那个医师讲的那夜咳的事情，我就曾经遇到一个小儿科医师，他又跟我埋怨，他说有那个小朋友的夜咳，其实就是气喘的表现。对，然后常常那个新手妈妈就觉得说，哎呀，小朋友怎么晚上咳成那样子，咳到脸红脖子粗，就带去给小儿科医师看啊。小儿科医师就跟他讲说，你应该是气喘。妈妈就会说，那不可能，他是感冒，他不是气喘。你医生讲妈妈，你又不是医生。真的很多人第一个反应他不能接受的。对，因为像我弟弟他就是气喘，然后小时候我妈也不知道他有气喘。那是应该的，你妈妈不知道那是，你妈只顾自己的。小朋友不是会有一个自己的被子，然后那个被子就都不给洗嘛，就会每天都抱那一床。那你知道那个抱久了，你一定会有一些尘螨啊什么的。然后他就到晚上他都会咳，那我妈就想说奇怪，明明也都有盖被子，然后也没有不舒服，然后上去看医生也没有感冒，怎么会这样？就是这样一直咳。然后他有一次是半夜，他呼吸就变得很急促，然后会有那种咻咻的声音，然后送去，对，他就是这样。然后送去之后才发现说，原来他是有气喘。然后当他一开始发作之后就很容易，比如说季节变换，早上起来可能冷空气，或者是他们还有说什么脚去踩到冰的地板，也很容易会引发那个气喘。对，然后他就有去送急诊。但是气喘在台湾来讲是很多的。气喘来讲，其实因为就像刚刚马姨讲的说，因为环境等等的变化，它的盛行率其实不只是台湾，全世界都在逐年升高。在1974年，就民国60几年的时候，那时候的普查，气喘的盛行率大概就是说100个人里面大概有1到2个人得。可是到了最近啊，90几年，民国90几年在做的普查，大概是每100个人有10个人得。其实盛行率是在上升的，所以平均来讲说，10个孩子里面可能就有1个是确定他是气喘的诊断1成。但是的确，父母他们真的很难接受气喘2个字，所以我们要循序渐进，就说你这个有过敏的体质，对，可以接受过敏的体质，这个是过敏造成的咳嗽。什么是过敏造成咳嗽是什么？那气喘原因是什么？就是过敏。我们看一下它到底什么地方。我们先讲说它造成原因哈，最主要它的原因还是跟我们本身的基因是有关系的。基因啊，对，跟我们基因是有关系，因为你带有这样的基因里面，你对环境里面没有害的东西，你做了过度的反应了，这就叫做过敏。最容易造成我们过敏发作的气喘发作，台湾最多的还是尘螨。对。
那尘螨这只小动物，它是一个无伤大雅的东西，它又不咬你，又不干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偏偏我们的带有这样基因的人，他可能对它的排泄物、粪便跟它的少量的，它对它的身体就是有了过敏的反应。然后我的这个呼吸道一直想把这样的东西给排出去，我就会用力的咳嗽。那咳嗽状况，它需要什么样的状况？它需要我们肌肉，我们这个肺部里面它外围这个肌肉层，我们要收缩，收缩之后把这异物排出来。所以它初期反应的过程之中，初期的这个反应气喘反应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会有这个肌肉挛缩的效果，然后我们的分泌物量会增加。那我们的黏膜因为过敏的反应，它一个过敏的反应反复，它黏膜层会变厚。因为这是因为我们一些过敏的一些急转造成它黏膜的增厚。可如果长时间的结果，如果说你过敏你的气喘不去控制好，你总是长期让你的肌肉在这种过度训练，就你要训练你全身肌肉都可以，你不要训练你肺部里面的肌肉，这是你的肌肉层过度肥厚。它就压缩到了我们的气管的这个宽度了，我们气道会变狭窄，所以变成说我吸气进来，我要吐气换气的时候，我的气道阻塞，我吐不出去，就造成这种咻咻的声音了，听到的喘鸣声。那我想请教一下，因为我有一个好朋友，他也有气喘哦，是这个屈永文先生哈，但是他后来就是说他持续在跑步，是，那他这个气喘就改善了。那有时候运动跟游泳是不是免疫力？其实因为气喘发生原因很多，除了说我们跟基因本身有很大的关系，可是譬如一些情绪啊，然后一些环境压力等等，那的确运动游泳，它是一个训练我们肺部功能一个很好的一个状况，所以它会让我们的肺活量的状况会增加。然后身体其实在运动，我们有很多不可解释，它释放出来这一些快乐的因子等等，那你的压力的解除，的确也都会缓解我们气喘发作。但气喘是这样子，孩子里面就是他不一定，有的是在长大之后，他有可能是会慢慢变好的。是每一个人都靠运动就可以改善吗？不见得。像我弟是运动员哦，是他曾经就是一跑步就昏倒了，就是因为他本身就是他从生出来3个月到4岁就是气喘严重，就是像我这种，就是那个声音。我妈听了4年，她听得很难过，然后去各大台大什么医院、各大医院、台北市的医院都看了，就没办法都没诊，然后他就随便看到一间诊所去看，然后看了就是说就随便配个药，他就好了。小时候的在4岁就好转的几率不多，通常都是青春期之后，那大概1/3的几率就是有3条路，有1/3的人会变好，有1/3的状况就持平，但的确有1/3的人，他是用尽方法，很多状况他还是越变越糟。如果换个环境会不会好？换环境可以让气喘好转吗？更多气喘问题，广告后告诉你。气喘患者抽烟好忙碌。他就是很常会用这个喷剂，因为他又有抽烟的习惯。那你知道气喘人是千万不能抽烟的嘛？是，他就会忍不住一抽烟之后，他气喘一收缩，他就赶快喷那个扩散剂，有没有？对呀，好毒气，然后吓到我。尽量不要跟他联络。哎呦，我的妈！很多状况他还是越变越糟。如果换个环境会不会好一点？有很多人会，因为我们听说过很多人在台湾有气喘，那到了比较干的国家就不会。对，没有错，因为台湾的湿度很高，平均如果说在世界的时候，85%上湿度常见。它这样的，那台湾非常的温暖，所以那种30度以上温度也常有。所以台湾在这种温暖潮湿的季节状况之下，它很适合尘螨的生长、繁殖，所以非常容易。那你有可能换个环境之后就会比较好，但也有可能换的环境更严重的，因为有些人是花粉症的，他对花粉过敏。对，日本很严重，我们的国民病啊，因为你们的水果很多，过敏体质，但是最近好很多了。那我们日本的话，我妈妈也很严重，那他们3月4月的时候会很难过，因为生木会那个对开，然后我妈妈就1月差不多现在1月2月的时候就去打针，就是抗过敏的，这样的话1年可以过得比较轻松，不然的话流泪啊、鼻涕啊、耳朵痒啊、气喘啊，什么都会出来。那为什么气喘大部分都在晚上？第一个原因，我们刚刚讲到尘螨嘛，那尘螨它吃什么过活？它吃我们身体的皮屑，那你的皮屑最多，我们每天在那张床上打滚，我们的棉被、我们的床上最多这样的皮屑了，所以
我们床上大概是含尘螨量会是最高的，所以你常常说白天没症状，回到房间躺上去床上就开始有点不舒服了。第二个是因为半夜的时候，我们身体里面的副交感神经就是很活跃在发作，在活动，是因为我们内分泌的关系，所以在这样状况之下，我们的副交感神经它是会让我们会咳嗽的。那再加上入夜有时候温度的变化比较大一点的时候，都有可能造成我们半夜咳嗽更严重。OK， 好的，今天呢我们要这个示范一个叫做西洋七大法。什么东西？这是中医的啊，来请看。好的，各位，西洋七大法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我们39贴的药丸。39贴，颜色看起来那个夏天的时候它叫三伏贴，可能大家比较熟悉。三伏贴那就对。这个疗程多久？通常是3年，然后每年的夏天跟冬天都来贴，然后一次贴是贴3次。可是因为古代人他们是贴到皮肤起水泡，因为皮肤吸收不见得每个人都很好。对。可是因为现在我们当然就是不要做到这样，就多贴几次就好了。是。来，我们麻烦那个最壮的。最壮的来啊！最壮的来了。主要挑选的穴道。全部要脱掉。上衣是上衣，要打气球吗？是做一下，打气眼哥要。我知道背面，我知道。背面衣服拉起来就好。衣服拉起来的，那我来。好，那背好大，这样就够了。这样子，我们第一个选的穴道啊，这个是大椎，就最凸起来这一颗，我的下面这个叫大椎穴。我们选大椎穴旁边2个穴道叫地床。